民进党桃园市议员参选人来到地检署按铃申告，目的是要借此追出张善政涉及抄资料、拿国库5700多万研究计划口涉嫌诈欺罪、背信罪，使公务人员登载不实，手上这张刑事告发状递出去，希望桃园地检署依法启动侦查。研发成果内容有不得抄袭剽窃的内容，这都是政府采购法的范本。如果连一个将近5700万的政府委托案都没有办法妥善的执行，那么我想请问，桃园市一年1400亿的预算，他如果担任桃园市长，他将怎么带领整个桃园？这5700多万的研究计划，也让被称为桃园妈妈的桃园市议员参选人李博瑟怒了，大红色看板紧急挂上要张善政退选、道歉、还钱，还特地压上挂看板的日期。一个孩童的营养午餐，一餐45块，可以让我们的孩童1200公吨的营养午餐，可以让小朋友饱餐一顿。绿营抨击，连蓝营自家人也不挺，要张善政说清楚。对一般人会这么认为说啊，1000那爱开这些钱，所以我觉得目前团队出来，包括张善政他们团队出来解释都不够了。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李明贤就提出2大疑点，包括金钱流向和引用部分。甚至老实讲，我认为他那个确实有一些引用或抄袭的一个嫌疑了，这个要去说明。这5700多万研究计划涉及抄袭，张善政没说明清楚，滚成的政治风暴恐怕伤及蓝营选情。三立新闻实名记赖碧香桃园报道，1700万的经费，如果有1块钱掉到我口袋，我就退选。担任宏基副总期间主持的农业研究计划被指控抄袭，国民党桃园市长参选人张善政忍无可忍，表明有拿钱就退选。现在所有的质疑都在讲说宏基的管理体制是有问题的，宏基出面投标、出面签约，钱怎么进到我私人口袋呢？说自己没拿研究计划1毛钱，还把问题导向本土企业受委屈。但桃园市长郑文灿直白点出张善政 A 国库还抄袭，郑运鹏办公室也点出5大疑点，包含引用没有注明，连标点符号都照抄不误。张善政遇到问题却逃避，而检视这份横跨蓝绿执政逐年提交的报告，民进党执政时期没有问题，反而在国民党执政时期漏洞百出，是否有任何人谋不臧的状况？这5700多万就是一个 easy money 嘛，我不苛求他们用最高标准检查张善政自己的事情，只要用同样的标准，用当初在讲林志坚的论文的标准来检查他自己就好了。这个计划是把国外农业电子化最新的进展资讯摘录它的精华，转给我们国内的农业研究单位来参考，所以这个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计划的本质就是在做这种科技新思的引进跟推广。执照报告方向说明，却没针对研究内容厘清有关5736万人民纳税钱，郑运鹏要求司法介入。那这个案子的研究经费高达5700万，不是一般的研究案的规模，已经到了应该值得去大家第一个行政调查，第二个再看看说需要去侦办，或者用司法的方式来还大家的清白。3年计划内容粗糙，零补助超过5700万元。张善政担任研究计划主持人，民进党要求厘清，因为不止人民纳税钱花得不明不白，张院长还越解释越模糊。三立新闻庞大峰、文轩桃园报道。